勉为其难的助你在国土上赢我哥一回。那也要看他的本事。哥，有车来了。哎，不行，我走了。哎，不行，要是被人看见了，那我家里不就知道了吗？再待会儿，2分钟，好吗？干嘛？别闹！像你一定要好的。你回去路上慢点，尤其是高速。好，知道了。比赛加油！我会的。勉为其难的助你在国土上赢我哥一回。那也要看他的本事。哥，我进去了。好好训练。好。车不错，送我一程。你没开车来吗？刚看见你们，我让司机把车开回去了。有司机还要送我车？顺便上你那坐坐。你说。我就是想问你啊，玲玲姐除了我哥之外，还喜欢过别人吗？没。丽阳，特地停车回消息，谁呀？还能是谁啊？打听你和你前女友呢。早分了。打听什么？开车。好了，我要停车，你先上去吧。3楼，江阳在。江阳也在。嗯。那我不去了，你送我回北城。怎么，你俩吵架了？我从来不跟别人吵架。行了，赶紧去吧，再听我这违章了，快点。哎呦，来的这么巧啊！赶上一口解馋呢。10点之后我是不吃东西的。保持身材啊，都那么帅。站岗呢？什么情况？今天这北城的老大不知道受谁气了啊！我就是不想吃东西而已。哎，那会儿在赫尔半夜一起喝酒吃东西，没他吗？喝酒就算了，马上比赛了，禁酒1个月，喝点饮料吧。哎，咱们2家最近成绩差不多吧？没得罪你吧？要不是我们家的小朋友最近状态不好，你们东新城是不可能追上来的。口气不小。
当年叔叔带老北城，口气也没你那么大。多大岁数了还斗嘴？要我牵你过去是吗？谢谢。哎，对了，我看琳琳刚刚开你车去的，她车不是坏了吗？对啊，刚修好，他跟我借就给他开了。你都没检查检查就让他开高速啊？你俩一块回来的？嗯，我懂了。干嘛？不要。你是不是看琳琳开我车，开始胡思乱想？琳琳和我认识10多年了，要好早好轮得到你。告诉他，我下午干嘛去了？下午相亲去了她。说中午。有完没完？你是不是还喜欢琳琳？一看就喜欢。来，你也看一眼。不是看过了吗？还有什么好看的？这毕竟不是小事儿，多看几眼。我还是那意思，我出大头，你出小头。亲兄弟明算账。我和你之间不比一个妈生的要亲吗？